你们好，朋友们，我是饶志成，饶神父。今天教会纪念一位圣亚尔丰梭，他是17世纪的一位圣人，他创立了这个苏士主这个修会。他一生从事宣讲，那么然后呢，他也写了非常多的书，特别呢有关伦理神学方面的一些书。他被认为是那个时代这个伦理神学的泰斗。然后呢，他又被选为那个主教，最后他还是放弃了主教的这个位置，退休以后呢又回到修会里面去工作。那么圣亚尔丰说，他是意大利那不里人，对那个时候的社会以及教会有了相当大的影响。那么今天在福音里头，我们听到的是耶稣说，你们是世上的光，地上的盐。那么可以看到圣亚尔丰说，他就是那个时代的光，那个时代的盐，因为他真的做了很多影响社会影响教会的事情。实际上朋友们，你跟我们也可以是世上的光，地上的盐。光跟盐，它们的本质是什么？光的本质是要发亮。所以耶稣说，这个你们点灯不可能放在斗底下，一定要放在桌子上嘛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要照亮这个环境，要驱散这个驱逐黑暗嘛。那光的本质就是这个，所以你不能够把它放在斗底下，或者把它掩藏起来，那它失去了它的这个作用啊。盐还不是一样吗？盐也是为了调味啊，或者是腌东西啦，它本身的那个本质就是那个。而我们所有追随耶稣基督的人，所有的教友，所有的基督徒，我们也应该是盐，应该是光。在生活当中呢，我们常常把这个光把它发挥出来。发光它本质是刚才说了，光本质就是要发光嘛。那我们基督徒的本质是什么呢？基督徒的本质不是别的，就是活一个真正的一个基督徒的生活。在生活当中，把我们感受到的，我们领悟到的，我们从圣经上所得到的，在生活当中活出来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光的一个机会。那么圣亚峰说，在他的时代他就这个样子，他借着他的写作借着他的宣讲，他做了这个他该做的。那我们每个人不一样，那么我们把天主给我们的才能，把我们给了我们的特长，在生活当中把它发挥出来，就是光，就是盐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一样可以做光，可以做盐，像圣亚尔丰说一样。所以朋友们，我们大家努力的把我们内的这个光，这个盐，把它给活出来，让我们周遭的人去感受到我们的光，而能够也因为我们的光去认识耶稣基督，让我们大家共同的来努力，祝福你。